做我的早餐只能要这个罢了。然后我今天的挑战真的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可，欢迎来到我频道。今天我们又来到这个户外拍摄啦。然后我就接受了一个网友的挑战，他就是要我做一个1、2、3餐只吃贩卖机的食物啦。然后现在我位于在这个苏艾布路的这个休息站。据说我做了一些功课，这里会比较多那种贩卖机的，它里面就比较多那种饮料啊、主食啊，还有一些甜品的贩卖机。然后我们里面看一下那边有什么选择啦 ，Let's go。OK， 我们来到了这里第一站了啦，然后它这里会比较多那种vendor machine 啊，所以我就看一下这边比较做什么选择的。那这里就蛮多饮料，但是我记得以前这边是有那种食物的 vending machine 啊，但是它这里就没有了啦，就是剩那种饮料这样咯。然后它这里是有那种冰淇淋啊，也是饮料。哪一个是？这个是有个这样哦，可是我是可以 try 一下啦。不过我先点这个 Starbucks 先。它口味好像只有一个罢了。哇，反光啊，有点看不到。OK， 我就点了我的这个瓦尼拉的 Starbucks 啦。然后它这边是有一个冰淇淋啦，但是我打算不要吃了，因为早餐我就不是很想吃冰淇淋，知道吗？这个我就 skip 掉它了。然后它这里有一个有个辣，但是我不知道有没有辣。如果它这里有显示 out of stock 就是不可以咯，应该是可以 order 啦。那我就点看先吧。它的这个 machine 应该是有问题啊，不是我的钱，我就不点这个咯。刚才我已经点了这个啦，很可惜哦，这里是没有那种主食的贩卖机啦，所以我的早餐只能喝这个罢了，没有办法，然后我就等到中午的时间再去点一些主食这样啦。然后现在我就要尝试这个 Starbucks 的这个饮料啦，它这个是瓦尼拉口味，我不知道这个会比较好喝没有啦 ，compare 在店喝的话。然后我现在就尝试一下咯。OK， 我要喝咯。哇，罐装的会比较甜。哇，早上喝这样甜的。然后最近我做的这个挑战也是很难哦，因为很多都是倒闭了，或者是没有的关系哦，就导致我这个挑战有点不是很成功这样啦。我希望等下我的下一站希望是有啦，就可以让我顺顺利利的去拍这个影片这样咯。然后我们就下一站见吧。OK， 我们来到了这个 Family Mart 的贩卖机啦，好像在差不多9月份它已经在这里设置了啦。然后我看一下这边有什么食物来选择来吃这样咯。目前这个终点是中午这样啦，然后它的选择好像算不多啦。现在还剩的是饭团咯，然后一些零食、饮料就好像没有什么剩了啦，应该还没更新咯。然后它这边有一个 menu 啦，就根据你要的食物来点啦。然后它每天的它的东西就会去更新咯，不用怕担心那些不新鲜啊那些问题啦，它是有工作人员来看的咯。So 现在我想点一个 Black Forest 吧，我找一个D6，加入菜篮，然后想喝那个 Vitagen， 可是我想 try 这个布丁啦，这个我蛮喜欢吃的。然后我再加一个布丁的咯。你还要这个饭团啊？饭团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口味，这是我蛮多选择一下哦。Topico Mayo 啦，这个。
然后它这里结账是可以用信用卡，像 Grab 啊、Touch 'n Go 啊，不是都是可以啦。所以我这里打算是用信用卡啦。哎，它里面是冷的哦，你冷一下哦。这些东西是需要 collect 啊才给你按 next 哦，如果你没有按 next 啊，不给你拿的。也，今天就是我们的战利品啦，然后吃完过后就去下一站啦，然后我们等下见吧。OK， 我们来到了这个 JC Mill 啦，然后它位于在这个3位pyramid的啦，然后它这里也是有卖比较中式的这种贩卖机啦，所以我们去看一下里面有什么食物这样。还有，我们就准备来点餐啦。它这里我不知道怎样操作，应该是点击这边，它这边应该是有还是没有的？还是按这些号码吧？但是我不知道这些号码是什么食物这样，所以我们就听天气，我们要看点到什么就点到什么这样咯。然后我就想点一个这个吧，106号啦。它没得点啊。还是我 try 别的号码。它这里没有了，所以没有办法了，我们就去别的地方了咯。然后如果你们还有兴趣的话，是可以过来这里玩一玩哦，看有什么食物你们会比较喜欢啦。因为它这里的价格也大概6到8块钱就可以买到一个半盒了啦。通常这边都比较多这种中式的食物这样咯。然后有兴趣的话就可以来这里咯。OK， 我们今天的挑战真的是蛮倒霉一下啦，一来是很多店也是没有开啦，二来它就是没有了咯，然后真的是意外状况很多啦。然后我今天的挑战真的是。其实马来西亚的贩卖机也不算多啦，而且选择性真的是很少咯。就相比日本来讲，真的是哇差太多了。OK， 没关系啦，像我的影片就到这里咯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哦。然后还有记得follow我这个 IG 哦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见，拜拜。